传说中天上面有一位天神，他每日的工作就是拿着他部 Skyphone 3310去处理他的天神事务，还有去跟西洋天堂的女天使联络感情。在另一边厢的凡间，有一个满目沧桑步入了中年危机的大叔，这个又肥又矮的肥仔就是 Jason Oh。 在他失败的人生之中，经历过无数次被老板招挥，转过34份工，被女飞和被仔飞的次数不下45次。大家看看他又失业了。上回去天上面，天神在公余时间都很努力地去自我增值，得闲还会做下 listening 的 pass paper 装备下自己。而天神最喜欢的就是 3.3 去 high tea， 享受他私人的欢乐金沙。而今日天神的欢乐无意中落入了凡间。为什么啊？我又要被人炒，我做边饭被人炒边饭，为什么啊？唉，天神，你冇咗粒金沙又唔使咁灰嘅，你 office 仲有好多噶嘛。虽然被人炒咗，不过 Jason O 又要开始新一轮嘅求爱大作战啦。我咁靓仔，连撇须都赢过人，今时今日去边度揾啊？好啦，去嘛。Yes。家连老婆都娶唔到，依家乜都冇。以前咪几好。见证住 Jason 多次失败嘅天神，开始对呢个肥仔有啲好奇，决定对佢展开人肉搜寻。看来这个肥仔都挺凄惨啊。看看天神几咁胸有成竹，坐定粒绿咁嘅样，究竟平时贪惯世界嘅天神，佢脑里面谂紧啲咩惊天大计划呢？